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Bike King 机车资讯网，我是小三。今天我们硬测试单元呢，将要进行首次的产品测试，而我们所选择的产品呢，就是发表之后话题不断的国产全新性能胎马吉斯 F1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这几年台湾速克达赛事的发展呢是越来越好，那竞争呢也是越来越激烈，那关系到胜负关键的轮胎呢，自然也成为大家所瞩目的焦点。在这样的风潮之下，很多厂商都投入了性能胎的开发，希望透过赛场上的成绩呢，来证明自家产品的实力。身为全球十大轮胎品牌的马吉斯，自然也没有错过这一波的风潮。在经过长时间测试和开发之后呢，终于在今年9月底推出了全新的马吉斯 F1 性能胎。在发表会当天，不仅引起各界的高度关注，也在同步举办的赛道挑战赛中呢，一口气打破了彰化西湖 K1 赛车场原有的官方纪录，成为目前国产性能胎中最受期待的超级明星。在发表会当天就打破赛车场纪录的马吉斯 F1， 其他的性能已经受到相当程度的肯定了。可是我们也知道，你再强的性能胎放到道路上来使用的时候，会遇到很多的变数，而且也会因为磨耗或是自然裂化而减低它的性能。那么号称赛道最强的性能胎放到道路上使用的时候，是不是能有一样的表现呢？我们决定用千里实测的方式来验证一下它的真实性能。我们这次的测试呢，特别借来两辆全原厂的雅马哈三代进站，分别搭载街道版还有赛道版的马吉斯 F1 进行测试。那这次的测试呢，是为期三圈的环岛测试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会不断的针对不同的山道还有市区等不同使用路面，来看看马吉斯 F1 它在道路上使用的真实状况。那这样子的测试方式呢，不仅可以让我们了解它的真实性能，也可以观察出轮胎它在初期、中期、后期的性能变化，以及长期磨耗上的表现。在我们这次的测试过程中呢，让我印象最深也最满意的部分，其实是马吉斯 F1 它的操控特性，就是我们常说的循迹性跟导向性的部分。采用 3D 胎纹设计还有最佳化胎型模拟的马吉斯 F1， 它其实可以带给骑乘者非常稳定的骑乘路感。在进弯的那一下，你不但可以选择你想要的路线，而且不管你是走比较和缓的进弯路线，还是说比较激烈比较锐利的过弯方式，它其实都可以带给你很稳定的骑乘感。那对于喜欢骑山路的人来说呢，这是一种非常不错的感觉。那么除了循迹性跟导向性之外呢，其实马吉斯 F1 它的抓地表现也非常的好。在我们这次测试过程中，因为时间拉得比较长，所以各种路面、各种环境其实我们都有经历过。不管是一般的晴天路面呢，或是气温比较低的夜间路面，或者是像这次我们在北宜、在苏花遇到比较倒霉的雨天湿滑的路面，其他的抓地表现呢，都表现相当称职。即便有时候我们因为可能路况不熟，或者是说操控上有一些失误，它的抓地都足够，都可以给我足够的空间把它修正回来。对骑乘者本身来说呢，这样的特性可以给我很强烈的信赖感跟很安心的操控感。附带一提哦，因为我们这次测试过程拉比较长，所以有时候我们会需要在中间会进行一些休息啊，或是吃饭的补给动作。那么在我们重新上路之后呢，我会发现说它的热胎速度其实很快，它可以在很短时间内就达到它所需的工作温度，并且发出它应有的性能。那对于一般的使用者来讲，其实这种特性非常好，因为有时候你上班，可能你到你的目的地可能只有10分钟、15分钟，可是有的胎它可能在它达到它工作温度要热起来之前呢，你已经到了。但是以它这样的热胎速度，它可以很快就发挥出它应有的性能。对于大多数的使用者来讲，这个特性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在前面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有提到说，我们这次在测试过程中呢，采用了赛道版还有街道版两种不同版本的轮胎进行测试。那么赛道版跟街道版其实它们的原料跟配方是完全相同的，唯一的差别就在于它们的尺寸。在街道版的部分呢，它前轮是采用110/70/12的尺寸，后轮是采用120/70/12的 size。那么在赛道版的部分呢，它前轮是采用190/12的尺寸，后轮是120/80的尺寸。虽然规格上有一些差异，但是因为它的原料跟配方是完全相同的，所以其实街道版跟赛道版它骑乘上来说并不会有太大的差异。唯一的差别就在于街道版因为它的 size 的关系，它的极限倾角会相对来说小一点。除此之外，其实两者在性能的表现上跟操控感的特性上呢，其实差不多的。那么之所以会有这样子规格上的差异呢，最主要就是如果你把赛道版常用的尺寸拿来装在街道车上，比如说后轮的120/80，那就可能会发生磨到内土足或者是磨到 case 的状况。那对整个操控感来说呢，其实它是扣分的。
我们这一次呢，之所以会进行这个千里环岛测试，其实最主要目的就是想看这条性能带，它在经过长时间的磨耗之后呢，它的性能上会不会有什么改变？因为过去我们知道很多性能胎，它在经过长途磨耗之后呢，它表现会快速的下滑。那这一次在我们测试过程中，我们发现马吉斯 F1 其实它并没有这样的状况。因为我们这个环岛过程其实总共进行了三圈，完成之后的总公里数大约在3000公里左右。那它的表现从一开始装上去的初期、中期到后期，其实都还算一致。到目前为止，骑完3000之后，我觉得它的抓地力跟操控性来讲，它有表现有稍微下滑一点，但是都还在可以接受的范围。以整体来说，它的长途磨耗表现来讲，算是在水准之上的表现。那至于在长途超驾的性能衰退部分呢？我们这次整个测试过程拉得很长，在花东地区常会出现那种连续骑乘100多公里，然后停下来加个油、吃个饭又继续出发的状况。那这样子的情况测试之下，其实它并没有出现太明显热衰竭的状况。对我来说，其实非常意外，因为一般性能胎，如果你这样子去超它，不要说100多公里啦，你几十公里可能就出现很严重的热衰竭状况。可是，在马吉斯 F1 上面呢，并没有看到这样子的状况产生。在大家最关心的磨耗状况部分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来看到，这是我们使用了3000公里之后轮胎的状况。以目测来看，这样子的磨耗状况大概在1000或1000之内呢，它就会下课了。所以，其实你整合算起来，它这条轮胎我们使用上来讲，大约可以撑3000多4000公里左右。那么你这样子单看数字来说，好像跟一般性能胎来看差不多，没有特别厉害。可是你要想我们的测试状况，我们是一直不断连续长途的超驾，有时候一上路就是几十公里，甚至有100多公里的状况。那以这样的操控方式来说呢，它还能撑到3000公里，算是相当不错的。你如果换算到一般的使用方式来讲，我们估计啊，至少应该撑到5000到6000没有问题。所以如果单看磨耗指数来说，其实是相当不错的。在经过这一次3圈3000公里的环岛测试之后呢，我们对马吉斯 F1 的认识可以说是越来越深了，但是对于它的疑惑呢，也是越来越深了。因为当初我们在拿到这一条胎的时候，其实我自己的想法啦，我觉得用这种激烈的操控方式，对于一条性能胎来说，大概大概两圈就差不多了。所以我没有想到它居然撑了3圈，而且在3000公里之后呢，还有能这样子的磨耗表现，我觉得真的是让我觉得蛮讶异。OK。那么最后，如果你问我说马吉斯 F1 这一条胎值不值得买，我可以很坦白的告诉你，我觉得很值得买。因为以轮胎最重要两个评估的项目来讲，性能跟磨耗，其实它都有相当高水准的表现。那如果你以轮胎本质来看，说真的，我找不到什么理由不去推荐它。不管你是在市区通勤、短距离的使用者，或者是说你喜欢跑山路、跑长途的使用者来说，其实马吉斯 F1 它都可以满足你大部分的需求。如果你想要尝试一下全新的国产性能胎，马吉斯 F1 会是一个相当不错的选择。其实马吉斯 F1 发表到现在，我们在网络上看到大部分的质疑就是说，国产的为什么这么贵？那也有人说，如果价钱差不多，那他干嘛不选择进口的？其实马吉斯 F1 确实不便宜，我们凭良心说它确实不便宜。但是现在哪一条国产的12寸轮胎它又便宜了？我对轮胎制造业跟贩售业其实不懂，但是我也希望说，目前的轮胎价钱呢，可以再往下压一点，把好的东西让更多的消费者可以使用。但是以目前状况来讲，其实马吉斯他愿意去投入资金、投入资源去开发性能胎，我觉得对我们大多数的喜欢玩车的人来说呢，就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方向了。所以，如果你今天问我说，一样的价钱为什么不选择进口的，我倒想反问，一样的价钱你为什么不选择国产的呢？